好，同学，让我们接着来看一下七之三核能。好，前面我们已经知道核能的发电原理了，那接着就是跟同学介绍一下我们的核能有目前两种啊。好，哪两种跟同学介绍？第一个就是核分裂。好，核分裂它是怎样的意思呢？顾名思义，就是你让一个质量比较大的原子核分裂成什么？质量比较小的原子核。就是这样的意思，所以它主要我们今天这个台湾的核能发电厂主要的反应是，就是这一条，中子打到什么铀235，对不对？铀核嘛，铀235的核，然后呢，它会产生什么？钡跟氪，还有3颗中子以及什么？我说过，它们是靠热能，所以这个是热能的意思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是一个放热反应。那同学可以看得出来从这个式子啊，它是从什么比较大的原子核，因为它质量数比较大嘛，分裂成什么比较小的原子核。再来，我们接着要介绍的是什么？连锁反应。因为当你中子撞到铀核之后，它还会产生2到3颗啦，所以这边老师写3颗，好不好？因为平衡嘛，所以这边要3颗，3颗中子。那这3颗中子可以怎样？再去撞击铀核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们写一下今天怎么样？你的中子加上什么？加上铀核，对吧？你加上铀核，那你可以再产生什么？3颗中子，对不对？然后再去撞什么？再去撞铀，再去撞铀核。那撞完铀核之后，又可以再产生3颗中子。对吧？你又可以再产生3颗中子，然后这边也有3颗，这边也有3颗。那同学，这个叫做连锁反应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的产物有没有可以造成什么下一个反应？那连续这样子反应的话，同学如果没有控制，结果会怎样？结果就叫做越来越多的热，对不对？那越来越多的热就会引起什么？水会瞬间蒸发嘛，水瞬间蒸发就是爆炸，对不对？可以接受吧？好，所以因此我们要控制啊。我们控制，所以国中同学常常看到一句话，就是以慢中子来打，对不对？也就是说这些产生的这个中子，我们要让它变慢，变慢之后，你的反应就不会这么快。如果你都不管它，它一下子就变很快，可以接受吧？好，那重点就来了，怎么让中子变慢？你用电场，你用磁场都没办法，因为它是中性粒子，根本就不甩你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同学想一下这个问题老师就直接说了，好不好？就是拿东西去打，讲简单一点。那至于怎么打，拿什么材质，这个是就是比较专业的问题了。不过我们对这个中性粒子都是用材质去打，让它速度变慢，这样子可以吗？好，如果核分裂多好我们说过了，1克的物质换成能量，有9乘以10的13次方焦耳，相当于2.5乘以10的7次方度，这么多的能量。问题就来了，如果核能这么好，对不对？为什么会被抗议？原因就是什么？它的产物怎么样？具有辐射性，对不对？那具有辐射性，我们就要来介绍一下什么叫做辐射安全。所以我们来看，同学目前学过的射线大概是3种。好，哪3种？第一个，阿尔法射线，对不对？再来，贝塔射线，以及什么？伽马射线，对吧？那跟同学介绍一下，你的阿尔法其实就是什么？你的阿尔法就是氦核嘛，对不对？可以接受吧？同学，阿尔法粒子就是氦核。那贝塔射线也是电子束，对不对？那同学，只有伽马是什么？是能量，这样子可以接受吗？好，所以再跟同学讲解一次有曾经考过了，问你伽马射线跟这个微波，它们是不是都是能量？其实它们就是能量，因为伽马射线就是能量，就是电磁波就是能量，可以接受吗？好，但是贝塔射线都叫做射线，但是它是电子束，是物质嘛，电子是物质嘛。阿尔法粒子更说了，他已经说粒子了，它也是物质，所以这3个只有伽马是能量，可以吗？好。那接下来我们介绍它的强弱
这个阿法粒子，它呢一张纸都穿不过去，好不好？一张纸就可以把阿法粒子挡掉，所以这个够厉害吧？好，就是它没有不厉害，它只有挡掉一张纸就好了。好，那贝塔粒子呢？贝塔粒子可以穿过纸，但是遇到铝板就怎么样？哦，就被挡掉了。只有伽马射线怎么样？哦，要用铅板才可以把它完全挡掉。可以接受吗？哦，所以我们已经知道穿透力来讲，伽马大于贝塔大于阿法。但是同学对人体的伤害来讲呢？哦，对人体的伤害是什么？哦，人体伤害。那同学你要想一下，怎样会对人体造成伤害呢？对不对？怎样对人体会造成伤害？那当然是不容易穿透的伤害最深。这个穿透一下子而已嘛，可是你这个没有穿透，就怎样？直接打在皮肤上。所以如果人体伤害的话，是阿法大于贝塔大于伽马，可以吧？哦，这道题要注意一下。好，那辐射安全呢？还有什么？之前还吵很凶嘛，对不对？哦，什么辐射会飘过来什么的，然后就开始讲到西弗这个东西哦。好，同学，这个单位叫做西弗，好不好？这个单位叫做西弗，所以要跟同学讲一下，它是在讲什么呢？这个叫做辐射的剂量哦，表示我们人体呢每公斤所得到伽马射线辐射出来的能量是多少？这个叫做辐射，可以接受吗？好，再说一次哦，这个单位一西弗的意思就是什么？我们人体每公斤受到伽马射线给予的能量有多少？好，我们人体受到伽马射线，好，每公斤受到伽马射线给予的能量是多少？所以首先西弗的单位其实就是公斤分之焦耳，可以吗？好，公斤分之焦耳，每公斤获得伽马射线提供的多少能量，叫做一西弗，对吧？好，所以我们就把它写下来，可以吗？好，一西弗的意思是这个样子。那同学，每年呢、应该我们的辐射剂量应该要小于多少毫西弗呢？我跟同学讲一下，是5哦，哦5毫西弗。也就是说啊，老师80公斤的话，怎么样？80公斤，那5毫西弗是0.005啊，乘以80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是0.4嘛。老师每公斤只能接受0.4焦耳而已，那这样子够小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东西，当新闻在说几西弗的时候，那就是很大，因为你每年你不能大于5啊，哦5毫西弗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讲完辐射安全之后，再跟同学介绍核能的另外一种形式，就是核融合。好，那这边就可以补一下哦，它是一个什么能量？好，第3个是什么？核融合。哦，或者有人叫它叫做核聚变，哦也可以啊。那顾名思义啦，核融合就是2颗小的原子核结合成一颗大的原子核。那我们就举这个例子哦，是氘跟氚加在一起。哦，氘跟氚加在一起，它们变成什么？哦，变成氦核，跟什么？哦，跟中子。然后再加上热能，哦，所以说过了，其实核融合、核分裂都是产生热能，然后再去怎样加热水啊，让水变水蒸气，水蒸气冲出来之后，转动涡轮，经由电磁感应产生电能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它的这个优点就是什么？产物怎么样？哦，完全没有污染，对不对？哦，完全没有污染，这是它的优点。它相对于核分裂，对不对？是有很大的优点的。所以同学可能会说啊，那为什么不直接用核融合来发电就好了？一定要用核分裂啊？原因就在于它的什么？好，它的温度怎样？虚达多少？好，它的温度大概是到达什么？2乘以10的什么7次方 K 啊？哦，这个或者是什么？或者你要说10的8次方也可以的，好不好？所以温度我们写下好不好？10的7次方到10的8次方 K。
写等于好了。那同学，你想想看啊，温度要这么高，容不容易到达？好，这个条件容不容易达成？是不是非常不容易，对不对？所以目前为止怎么样，都还是在尝试的阶段，可以吗？就是目前仍在实验阶段，因为这个温度实在是太难达到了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干脆还是直接写10的8次方好了。好，我们就写约略10的8次方。OK。好，所以目前仍在实验阶段。OK， 因此啊，我们目前主要的这个主流的发电还是用核分裂，好不好？那以上是7之3核能跟同学介绍。